大蝴蝶，问你个问题，咱们俩在恋爱之前，你啥时候开始对我有好感的？不想说。说，快点。对，就是那年公司年会，也不知道你是真喝了还是假喝了。我从你身边一过，你一拽我啪嚓家伙都坐你身上了。我操！还带音效，我还啪嚓一下。就是裤嚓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裤嚓一下，更不对吧？